理想同学，上午好，小隋叔叔。打开冰箱门。冰箱门打开了，使用完记得手动关闭哦。冻得刚刚硬，这个冷冻箱效果太好了。Hello， 大家新年好！哎呀，还在正月里面啊，还算在新年里面。我们前2天已经从外地回到杭州了，这次珠海、广东的这一趟旅程还算是比较圆满的。这次呢，出去以后，我开着这个理想的汽车呢，发现2个问题。第一个是我的这个车升级了以后，升级到最新的这个 5.0.4 的版本以后，在高速上的智能辅助驾驶的时候，在过比较急的弯的时候，会发现有画龙的现象，车辆会左右摇摆，它就是方向控制可能不是特别好。后来我报了客服，客服说这个他们也发现了这个问题，有很多车主也反映了，客服现在在下一个版本中会修复这个问题，让我再稍微等一等。第二个问题就是刚才大家前面看到的那个，就是这个冰箱啊，我的这个冰箱已经变成冷冻室了，已经这个矿泉水可以结成冰块了。包括牛奶啊什么，就反正只要是液体的结冰是刚刚的。所以说我后来跟客服也反映这个问题，客服呢后台看不到相关的数据，让我来售后服务中心检查一下。他说如果说冰箱有问题的话，就可能涉及到要换冰箱了。今天我们就来到理想的萧山服务中心，让维修的师傅给我们检查一下。那我们现在就走吧。其实啊，以前我是一般去杭州市的那个石祥路的那个理想服务维修中心，但是那边实在是太忙了，我看了一下预约的时间，一直要排到28号以后，所以我只能选择萧山这个服务中心。不过它还好，萧山这个服务中心基本上我过来全程高架，也还挺方便的。现在到的早了一点，还在排队等那个检查，等一下看看师傅怎么说吧。2点56了，我约的2点钟的车辆保养，我在这儿已经快等了1个小时了，居然还没有开始。不是保养，检查。我的天哪，理想的售后这么忙的吗？刚才去看了一下，车子已经进去了，但是也没来和我说一下。现在应该维修的人员应该在检查，我待会儿去问一下，看看检查的情况怎么样。刚才维修师傅过来跟我说了一下，他们检测完了，感觉应该是传感器有故障，温度传感器啊，就是温度的测温已经不准确了。本来呢说是冰箱要订货，他们让仓库查了一下以后，发现居然有备货，所以就经过我的同意，就着手马上开始更换，说可能需要2个小时。我的天哪！行吧，那再等等吧，省得也专门再约时间再跑了。好了，我已经到家了。今天终于把那个理想的冰箱给换完了，但是换完以后，因为今天已经很晚了，他们理想的售后服务应该是到6点差不多就准备收工下班了，说还要开会啊什么的。我就临时的测试了一下，感觉暂时没问题，我就先回家了。然后这1-2天应该再会测试一下这个冰箱到底是好是坏。售后的师傅跟我说，还会给我推送一个版本，这个版本呢其实不是官方专门的系统升级，它只是一个系统匹配，因为是新的冰箱，它需要一个系统匹配的一个版本升级，让我关注一下。全部测试完了以后，我这2天试用一下，看看冰箱有没有问题。希望这个不是一个常见问题吧。我问了一下售后师傅，至少目前萧山的这个售后服务中心
的师傅说他们是第一次碰到，我这是第一台温空气坏掉的冰箱，我怎么运气这么好？好吧，那就冰箱的问题就暂时告一个段落。如果说后续有什么问题，我会再发视频上来和大家一起分享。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